大家好，我是柚子房的小张。今天我们厂里来了一位客户，他是带着其他厂家生产的一台贝壳防箱，因为使用的过程中出现了一点问题，然后就找到我们，让我们帮忙维修一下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通过和车主沟通了解到，现在损坏的是一个升顶机构，就是用来升顶的那一块折叠板。折叠板上的那个铆钉掉了，并不是这个厂家他设计的有问题啊，而是说客户有一次晚上喝酒，喝完酒之后嘛，就是没有把握到力度，他可能就说，用力用大了，然后推上去的时候，就是导致这个折叠钢板中间的那个铆钉给脱落了。因为他们当地没有生产贝壳防箱的，也就是说一般的维修店啊，它不太好处理这个。就找到我们了。我们相距的是有100多公里，然后今天他是冒雨赶过来，然后我们来给他处理。现在是刚刚已经看了他的那个问题点，然后现在师傅正在想办法来，看看怎么给他加强一下，把就是铆钉的那个位置。这一台防箱它是这里坏掉了，它本身2块板是连着的，然后它是靠这一个板。像这样撑着把它支撑起来的，现在是这里的铆钉坏了，然后我们来检修一下，看看怎么把它修复。我们现在将这块板拆下来之后，然后发现啊，这是一块塑料板，然后打的铆钉呢就是这种铝铆钉，是铝铆钉，所以说才会断掉。我们现在本来是准备用这个方案，就是用我们这种，这是不锈钢的铆钉，但是不锈钢的铆钉直接打上去的话，我估计铆钉枪一拉可能会把这个板拉破，所以说现在还得想方案，就是保证换成我们这种不锈钢的铆钉之后，还不能把它这个板拉破，现在还得想一下。我们现在把后面的这块板已经修复好了，我们来试一下，看效果怎么样。用力。OK， 目前后面这块板看起来是一切正常，现在再去修前面的这一块折叠板的这里，可以看到这个铆钉是已经断裂的，这全部断掉了，然后剩下前面2颗，这个位置还连着的，所以说我们现在要把它加强一下。现在车主先测试一下升降笛有没有问题。OK， 后面降下来了，前面也降下来了。现在已经测试完毕，把卫生打扫一下。